欢迎您回到节目现场。我们接下来还是要持续带大家来看因为93阅兵很多的新武器亮相很多人也说真的是蛮精彩的。但是我们看到军事武器有多厉害呢？我们带大家先来看这张图这包含了有中国，好有第一岛链、第二岛链跟第三岛链以及美国。好，为什么要把这个图秀出来呢？因为中国大陆的武器实在你无法想象的厉害了，到什么程度呢？东风5C 说这个射程可以涵盖的是全球啦。好，那东风17说瞄准的就是第一岛链，东风26瞄准的是第二岛链，那鹰击21则是航母杀手所以这都是这个其他国家都蛮忌惮的。那我们也看到说中国的海陆空火箭4军种列队登场，那东风5C 的核弹亮相，那是覆盖全球。所以这彭博也报道说，这个东风61被外界认为是一款新型的洲际弹道的这个飞弹。那东风5系列是解放军核武库的一个骨干之一，它的基础型号射程已经超过了1.3万公里，是足以覆盖美国的本土。那看到东风5C甚至还可以搭载可以载这个10枚的核弹头。那中国的超高音速导弹组团登场，直指可破岛链打击航母所以东风17我们刚才也讲到是第一岛链嘛，那26以及26D 也出来了，那剑指的是第二岛链。那鹰击21则是可以挂载轰 6K，这个解放军视为对高价值目标，特别是航母的实名打击的武器所以这93的阅兵秀大家就认为说这个杀气腾腾而且大大的展现了对岸的军事肌肉。好，那我们再看到中国现在展现一个新战场的模式包含的是一个海陆空无人作战群霸气亮相。好，那这个作战方队是有像是侦打突击无人机、无人战车，还有扫雷排爆无人车，以及班组支援无人车与多旋翼无人机等多型的无人装备，甚至在海上也有无人作战像是新型的无人潜航器或是无人艇等等的那他们说的都是海上作战的骑兵利器。那空中这边也有无人作战方队他们有5型7种装备，是中国自主研制的新型空中无人装备那它有很多的功能什么侦察监视打击等多样化的作战。所以看起来他们在无人的部分确实非常有琢磨。那外媒也聚焦说这是参考的军事装备说他们的军事进步已经真的是令人叹为观止了。好，说阅兵上面出现了这个军事装备表现出极高的技术水平，那也认为说中国建构现代军事力量的体系跟能力跟决心。那阅兵式也向国际社会发出一个讯号，也就是中国正式成为世界和平的保障者。好，跟谁对板呢？很多人当然就说就是跟美国来对板嘛。那我们来看到，其实他们也形成了一个新的秩序。这次3巨头现身中国、俄罗斯跟北韩。那我们就看他们两边的互动首先看习近平跟普京，他们呢也就了这个2号天然气的管线达成了一个共识那中国也就是习近平跟北韩这边则是看到比较特别是金正恩的坐车号的这个号码牌曝光，但是大家就说好像有点玄机耶，他是写7271953，好，什么意思啊？这个其实说是取自韩战停战协定的签字日是1953年7月27号，有特殊的意义说被解读是跟北韩的抗美讯号是蛮厉害的就特别要做一个这个讯号让大家能够看得出来。好，那再来俄罗斯跟北韩之间呢，我们也看到两人见面会晤了2.5个小时。那金正恩呢，则是认为说我可以帮助这个俄罗斯，那普京也邀请访俄。好，他们两个人呢都有出席，然后有同乘一辆车前往会场。那双边会谈是长达2.5个小时。那欧盟的外交官员卡拉斯则认为说，中俄朝领袖联盟是正挑战现有的一个国际秩序。他认为在93阅兵上面这么多人一起亮相3巨头，象征一个专制联盟已经形成，那正在挑战以规则为基础的国际秩序，那试图要建立一个反西方的新世
界秩序。好，所以现在这个93阅兵自然也被外界关注，然后呢，这个外交舞台上面又看到了很多的巨头。好，首先我们就先问将军。这次93阅兵，我们看到这个各式的武器出来哈。那我先介绍一下，首先我们讲战略级的核威慑的武器哈，包括东风21。这个东风5，还有巨浪3，还有惊雷1哈。惊雷1是空军这个由战机发射的，那另外巨浪3是潜舰发射的啊。东风5C 跟东风61是陆基发射，也就是说，这次解放军将它这个3位一体的核打击力量，已经将最后一块拼图已经拼上去了。因为惊雷1是这次才出现，之前没有哈。那我只挑其中一个来跟各位观众做介绍说明，你就知道说是美国对现在来讲对这种武器它这个会有多担心。我们就以这次来讲，横空出世的东风61，原来它上次展示的叫东风41，那原来大家推测这次应该是编号应该东风51，结果没想到它跳一个世代叫东风61。那目前知道的数据它的射程有2万公里那么远，2万公里是多远呢？也就赤道绕一圈也不过是40075公里哈，这个那你想想看，2万公里可以绕半个赤道。换言之，它在大陆这么广大的幅员里面，任何一个地点，因为它是车载机动式的嘛，它开到什么地方立起来就能够打，在大陆任何一个地方，它都可以保证打到你美国的任何一个城市哈。那你想想对美国来讲威慑多大？那速度我们看可不可以拦截得到？它速度传说中是55马赫，55马赫是多快呢？绕地球一圈40分钟就可以绕地球一圈。那你怎么去拦它？它在每一个地方你找不到它，然后它随个都可以打中你美国任何一个城市。好，那紧接着我们来看一下所谓战术级的，我想说跟我们台湾来做一个比较好了，我们不要跟美国。现在来讲的话，这个它这次展示出来的巡弋导弹，巡弋导弹就是贴着地面飞行的，那叫巡弋导弹，然后打到太空再回过来弹道式的，那叫做弹道飞弹哈。那巡弋导弹它这次展示的叫长剑1000，我们台湾还没有巡弋导弹，我们就以这个美军的战斧型巡弋导弹，那时候也是扬威世界。那我们比较2个数字，长剑它的速度可以到4马赫以上，但是这个战斧型巡弋飞弹它只是次音速，它连1倍音速都没有。战斧型的射程可以到最新型的可以到2800公里，那这个长剑1000可以号称可以打到4000公里，几乎它的这1.5倍以上。那另外来讲，我们比较一下，我个人比较在意的反而是弓箭的这个飞弹这个因为我们台湾四周沿海嘛，那美国一直要将我们台湾打造成一个刺猬之岛。那这次它展现出来弓箭的导弹有这个所谓鹰击15、17、19、20这不管哪一款，它都是极音速，都是4倍音速以上，射程远的可以到2000，最短也有1000公里这么远。那我们跟美国买的鱼叉飞弹902亿买的，昨天的新闻报，你知道我们买的鱼叉飞弹速度是多少？是次音速0.85马赫，射程多少呢？射程总共还不到200公里，那你跟它怎么比？我们台湾还有这个所谓的刺猬之岛的可能性吗？同样都弓箭飞弹，我们来做这个比较。另外来讲，我们买100套试问一下，我们有没有那么多官兵？就像是刚刚邱委员所讲的，你还扣课军人的薪水，发给他3万块，你都不肯发给他。那在这种状况下，我们缺员缺这么严重，现在的边线比连80%都不到，只有0.78%。在这种状况下，你没有那么多人去操作100套的鱼叉飞弹？所以我个人很认为说是我们从这2个鱼叉飞弹跟人家对方的各式型的这种弓箭飞弹，我们不得不怀疑是不是美国将他们库存的一些武器，因为这飞弹已经50年了嘛，将它库存已经摆了50年武器，这个清库存卖给我们，我们台湾就接收，让美国这个军火商可以去发展下一代的武器。好，我们接下来问邱毅委员。刚才有关93大阅兵的武器状态，厉将军已经讲得很清楚，我不再重复，时间有限。我只谈到说有26个国家的元首参加了这一次的大阅兵，而其中最受注目的就是习近平与普京还有金正恩3个人的携手同行，而3个人的携手同行代表了中俄朝之间的合作，这个让川普都感觉到非常的惊恐。
所以川普对这个事还酸言酸语，还特别提到说，你们是不是在密谋要反美？代表了川普是非常在意的，而且在这几天，美国的五角大厦它的披萨指数快速上升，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这几天五角大厦的人员都在加班嘛，他们都非常关心这一场93大阅兵，认为这是里程碑式的。好，那么刚才谈到的中俄朝3个之间的合作关系，我先谈俄罗斯吧。俄罗斯普京这一次在中国待了4天，先到天津开上合峰会，接着转到北京，成为在93大阅兵最重要的观礼的贵宾。而这一次也谈了很多的计划，包含了在西伯利亚，因为最早的时候中俄之间的经济合作开发一开始在黑瞎子岛，就是我们所谓的珍宝岛，后来呢又把它扩大到萨哈林岛，就是我们所说的库页岛。那现在整个西伯利亚地区共同开发天然气，还有西伯利亚有许多的资源，都成为中俄合作的一个重要的标的。除了中俄之间的合作以外，并没有受到川普在中俄之间的挑拨离间而加强战略协作以外，特别要提到金正恩。金正恩好多年没到中国了，这一次他坐的专列过来，而且他带着他最宠爱的女儿金祖爱过来。金祖爱就是金正恩跟李学祖所生的女孩。在这几年金宇镇在整个朝鲜，他的地位越来越下跌。而这时候金祖爱崛起，基本上你可以发现，金正恩在这2年来重要的对外的巡视都是带着金祖爱。这次连到中国参加93大阅兵，他都带着金祖爱同行，代表的是什么意思呢？很多人都在猜，那大概金正恩已经在布局他的接班人。中俄朝3个国家的合作代表了什么含义？我们要特别注意到的，刚才厉将军提到的这个93大阅兵里面所部署的武器，其实最重要的就是现在中国大陆的反介入跟区域拒止。刚才不是提到吗？东风17可以打到第1岛链，东风26可以打到第2岛链，而东风31曾经发射过的可以打到第3岛链，而这一次跳过了东风51，直接推出东风61，可以完全覆盖美国本土。再加上如果俄罗斯与中国大陆之间它是战略协作的，俄罗斯就牵制了日本的军事部署了，而金正恩的朝鲜也牵制了韩国的军事部署。这基本上可以看得出来，这就是中国大陆最擅长的围点打援正在实施中。好，我们接下来问李大中教授。对，通常这样子的这种盛大的阅兵包括尤其这个中共的阅兵大概都有多重的目的对外大概就是展现肌肉传达强烈的政治讯号，对内就希望凝聚团结社会的内部代表说国家很强大，往这个正确繁荣的方向前进。那通常这些阅兵的这个武器装备的内容大概都不会完完全全把所谓的这个压箱宝啦、看家的这个底完全揭露出来大概出来的大概都是近期已经投入序列、已经服役的一些武器装备。不过这一次还是让外界高度的关注，也很有这个就像刚才所讲，我相信不管是美国或是西方社会，一定都睁大眼睛在看的确有一些型号，包括刚才将军所讲东风61。这个可能是在过去在外界没有办法想象，或是有预料到这样的型号到底它是东风41的改良加强，还是有其他的一些性能，这个还是要做进一步的观察。但不管如何整个呈现出来的，我觉得不管是各式各样的这种飞弹，还有很重要的是无人载具，包括这个各式各样的无人机
水面下的这无人载具，这些都是它的强项，也包括刚刚所讲的这个三位一体核打击能力哈，因为中国大陆是核子国家哈，它有一定数目的核弹头哈，有各方估算不同，但是要发挥作用还是要靠它载具哈，所以三位一体昨天有新的一些装备出来，外界高度关注。那还有一个地方就是刚刚所提到的，在这次上合跟所谓的93阅兵里面哈，我会比较关注的2个三角。第一个是印度出席的上半部上合组织中俄印，第二个就是金正恩出席的这93阅兵中俄朝，这2个双边关系都非常有趣。那第一组的双边关系，我觉得重点是印度方向的改变因为印度跟这个俄罗斯关系好又不是新鲜的事情，从冷战时候都是如此但是印度跟这个中国大陆关系其实从2017年之后不太好，但是这一次我觉得主要还是因为美国的政策川普2.0跟拜登或者是他自己的1.0大不相同，所以印度展现出他的外交上的一个弹性独立自主，所以一定程度上出席这样的会议来彰显说外交上不是压边。那第二个是中国大陆、俄罗斯跟北韩，其实这三个两边双边关系其实都还不错，而且这几年本来就有更加的巩固。但我要特别提最后一点，就是其实美国分别针对中国、俄罗斯跟北韩，以川普而言，他都希望个别能够打交道，都希望能够王见王。中俄已经实现了，那个美俄已经实现了，美中可能然后美国跟这个川普跟金正恩，川普提了好多次，但是现在北韩的姿态很高，但也不排除哪一天会出现这样的可能性。好，大家都很期待现在国际的局势真的确实需要持续的观察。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欢迎回到节目现场。我们上一节有讲到说，川普其实相当的注意这93阅兵，包含是五角大厦也订披萨在加班好，其实全球都蛮关注的。我们看到的是中国阅兵B 站破了2.3亿人次浏览呢。环时说有将近40万的台湾用户也在观看了这个阅兵的直播。好，那当然现在这个评论区的互动其实因为2.3亿次，全球其实互动评论也多达了1480万次，可见全球都相当关注。好，那看完中国阅兵之后，有一位记者哭了。好，这位外籍记者呢，他是算中东的记者。好，为什么哭？我们来看看他怎么说的。到现在我没有办法平复起来，尤其是最后，我其实看到前面我就是很震撼，而且鸡皮疙瘩。但是放到后面飞鸽子，然后放气球的时候，我已经不只是鸡皮疙瘩，我已经开始不停的哭，我已经没忍住。我特别希望中东也能实现和平，我也希望中东人也能过上中国人一样的生活。好，有感而发我是哭了。不过他中文说的也真的蛮好的。好，那我们看到中国大陆93阅兵全球关注不过 CNN 是很酸川普说亲手让敌人再次伟大。他怎么酸呢？他说川普为了展现美国实力而采取了多项的举措，但最终都是损害了美国人的实力其中包含他对北京发动大规模的贸易攻势。那川普不但没有迫使北京让步，反而强化外界对北京挑战美国强权的预期，而且吸引了外国领袖前往北京所以呢，这到底是习近平的反美派对吗？我们看到经济学人认为普京跟金正恩齐聚天安门，这川普霸凌外交反而反噬了美国的影响力。但是川普真的是有办法来解决问题吗？因为我觉得他对于93阅兵蛮眼红的。他先是说93阅兵非常是美丽的典礼，但是他又说其实应该要提到美国的贡献说这个中国举办盛大的阅兵仪式是为了展示给他看的。然后他又很诧异说这习近平应该在他的演说当中
感谢美国2战期间帮助中国获得自由，但是他的谈话都没有直接提及美国或其他任何的国家。那他在这个他自己的社群媒体上面不是也讲说吗？你们是密谋嘛？说这普京跟这个北韩。那现在普京是有说哦，他很幽默啦，因此没有放在心上。他说俄方在中国的每一场会谈当中，都对与会的国家表达支持啊。他说美俄也有在阿拉斯加举行高峰会。那川普发文也就是讲说这个密谋抗美嘛。那克公倒是比较不客气，他说大家都明白哦，现在国际局势中川普也就是美国所扮演的角色。好，另外川普目前不是还在关税当中吗？那正在进行了嘛，已经跟这个很多国家谈好。那这个川普的关税到底能不能救美国呢？我们先看到的是他们的财政部长贝森特，他讲说8月已过，关税的收入突破了310亿美元，大约是新台币1兆75亿元。他说创了历史新高哦。他说这样会让我们努力的能够收拾财政的困境。但问题就是是不是有可能白谈？因为我们不是说吗？这个司法这边有让他说有可能败诉哦。他说哦，真的如果败诉的话，会有极大的损失，美国可能得撤销哦，所以他现在也可能很紧张。那川普关税有余裕的风波，因为美国制造业我们看到连6个月都是萎缩的，以及美债跟随全球长端债券跌势哦，30年期的殖利率已经逼近了5%哦，所以有桥水基金创办人则认为说，当前美国财政真的是像一个被这个斑块堵塞而循环不畅的身体。那现在美国的经济到底如何？我们看到麦当劳执行长说，哇，大家吃不起麦当劳啊，贫富差距日益加大。好，这真的是川普想要的世界，想要的美国吗？好，我们首先还是先问邱毅委员，我们刚刚看到93有2.3亿人次浏览啊。大陆是2.3亿。那台湾多少呢？如果依照环球网说法，台湾40万人在浏览，不止啊，至少10倍以上啊。很多的台湾人民昨天都是全程在关注大陆的93大阅兵。我特别提醒大家比较少谈的一面，你知道大陆这一次93大阅兵展示的是军事的实力，可是军事实力的后面就是大陆的军工产业。军工产业为什么能够发展？一则是因为其他的制造业推动了军工产业的发展，二则军工产业的发展也连锁性的带动其他的制造业的发展。你要知道哦，1930年代把美国从经济大萧条救上来的，不是罗斯福的新政，而是因为当时发生了2战。欧战跟太平洋战争，以至于是美国的军工产业的需求大量增加，把原来美国失业的工人有工作了，停业的工厂开工了，美国的制造业这时候起死回生了。所以要特别注意的是，这一次大陆展示的是军事的实力，但是它的背后就是代表它经济要更上一个台阶。除了这个之外，我们回过头来看美国，这是一个对照组。我们在投资界啊，过去都说川普是投资的黑天鹅，现在他不是黑天鹅了，他现在叫灰犀牛，代表说这个风险已经逼近了，而且可以看见了，甚至可以预期了。美国的经济现在到底如何？川普的关税战到底给美国经济带来什么结果？有没有造成制造业回流？答案是没有。有没有造成财政收入增加？答案是没有。有没有造成美国的债务减少？答案是没有。不但没有，美国的债务还扩大到37万亿美元，所以才造成美国的殖利率，公债美国债券的殖利率大幅度上升了，已经逼近5%了。殖利率上升，美国的利息支出就高，美国的财政赤字不但没有减少，反而扩大，所以美国的通货膨胀已经过了临界值、警戒值，而且过了一段距离了。美国的失业率也比原来的警戒水准要高啊，所以美国隐隐已经出现了停滞性
通货膨胀的危机。这也是为什么美国联准会的主席鲍尔始终坚持要抵抗来自川普的压力，始终不肯调降利率的原因。他担心一旦大幅调降利率，就会引发美国的恶性通膨。好，我们再来问将军。我们看昨天这个阅兵，我相信后续来讲绝对不止2.3亿人在看哈。这个后续可能全球都会关注这场，为什么？因为太好看了。怎么讲呢？就是你看热闹也可以看得很热闹哈，看门道了也可以其中看到很多东西。看热闹，你看那个阿兵哥哈走在一起很整齐，每个兵跟复制贴上一样。然后这个武器哈各种性能，看门道了你就看这种武器的性能。那我们讲说是川普看这场阅兵以后，其实他酸得不得了，不但酸得不得了。而且还这个眼红得不得了，你知道他下了一个什么命令吗？我们6月14号，就是他生日那场，陆军的阅兵办得太烂了，重新再来一次，秋季叫海军搞一次，对不对？要跟中国啪一下。我说好吧，你来啪一下吧，这个看看你们这个9月秋季的时候，是不是这个美国的海军愿不愿意听川普的话，也来办一场的阅兵？我们这个拭目以待，我们非常的期待。但是讲到这个美国的经济我觉得就很难过。这个麦当劳特别有感，为什么？因为各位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到，美国的这个贫富跟他的肥胖有明显的关系。我跟你讲，越穷的人会越胖，有钱的人他反而胖不了。第一个，有钱人他吃东西他会去这个怎么样？会去注意到饮食的健康、热量或干嘛斤斤计较，甚至于他如果吃多了，他会去热身去做健身运动等等注意到这个食品的这种营养或者是热量的吸取。但是穷人来讲的话，他比较不会，他穷人只求一件事情嘛，我们讲温饱嘛，所以他就会去买那种简单的食物。但是包括美国麦当劳都是属于垃圾级的食物，它热量很高，它一定让你吃得饱因为它热量很高。这个做工的干嘛？它就以前我们这个小时候，我们邻居那些叔叔伯伯在部队里面，我们叫馒头兵。为什么叫馒头兵？它就是热量，他一天可以吃好几根馒头，吃到饱以后，因为热量才够，才够他出操。那现在来讲的话，明显如果说连这种热量很高而且很便宜的食物，那都要涨价的话，我觉得代表美国连穷人想要吃个饱都很难了。那这个当然美国自己搞这个关贸政策、关税政策，搞到最后自己这个势必是一定走向通膨的路。那现在来讲的话，我觉得美国法院也给他们一个机会，给他一个台阶下了。但是我认为川普大概不会顺着这台阶下来，他继续去恐吓这些银行说你们不行，如果这样的话，我们美国会崩溃掉。所以我觉得这场关税战我们后续等着看。我个人是觉得这个美国的通膨可能在所难免。没有错。好，我们接下来问李大中教授。对，因为如果根据这个贝森特的讲法这个8月份美国这个关税的收入是310美金那1到7月我记得是1420亿的确是比过去高了一些我们不要忘记关税对川普来说就是他是纯粹100%的关税主义者，完全信奉关税的力量不管是手段或是目的，意思是说基本上他吃了秤砣铁了心，他大概很难做退让。但是的确现在是走到这个法律战因为这个美国联邦的美国的贸易法院在5月份的判决跟上个礼拜的这个上诉法院判决是一致的，基本上是锁定川普的一个是对等关税4月2号。4月2号里面他认为说不符合现在川普所用的这个1977年的国际紧急经济权利法，主要是因为说总统并没有这个权利去因应这些手段，因应这些紧急的状态，用征税的方法去做你政策的实施。第一个，第二个呢，这个判决也是说因为川普也用了因为芬太尼的走私还有非法移民对加拿大、对墨西哥、对中国寄出所谓的对等关税。那他们法院的意见上诉法院的意见是说非法走私芬太尼也不构成美国的紧急状态所以从法律上。见解上基本上是将了川普一军。那川普有没有救有人说还是有一些可能一些替代途径比如说川普也可以引用，因为川普还有一个法律是我们也很清楚，贸易扩张法。贸易扩张法是主要是因应我们所讲的包括像是药品啦、汽车啦、铝啊、钢啊、铝啊，或是台湾非常在意的这个电子产品的调查。那可能结果也会在今年底出来。
但川普除了这个之外，他也许可以运用1974年贸易法的相关条文122条，可以想办法用这些条文走一个比较绕的道路，想办法去苛征一样的关税。但是到目前为止大家说往下面走的法律假设打到最高法院，理论上川普可能还有固定的一些优势比如说这个最高法院的法官里面非常多，绝大多数是在他任内所任命的，所以这可能是他的优势。但是目前的状态已经很多学者或是包括美国前官员提出警告，意思是说很多的不确定性存在。还有目前川普跟很多美国政府跟很多国家所签订的这个贸易跟关税的这协定都是架构性的，很多细节还并没有完全的打死。是。带你追查事件的真相，掌握政局的变化。观众朋友你好，欢迎加入今天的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英文。好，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一样先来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首先是文大国际所教授邱毅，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淡大战略所教授李大中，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是退役少将厉正杰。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当然我们看到昨天9·3包含是对岸有阅兵，那我们这边是9·3的军人节，但是这阅兵其实全球都蛮关注的。好，那现在这个莱尔校长跟川普之间也有一个对话，网友又做了2创影片，我们先带大家看一下。美国爸爸，我也好想要这些先进军火。就来，再编列9000亿就给你。可是你已经欠我6590亿军火。你没有和我谈价钱的这个好，这个莱尔校长只能哭哭吗？好，不过我们看到这个川普还说，你没有给我谈价钱的资格，还是学得蛮像的，要有一点外国腔。好，但我们看到这赖总统在脸书上也盘点政府支持国军5大方向行动支持说明年度的国防预算大幅提高，这说按照北约的标准达到了 GDP 3.32%，那希望在2030年前达到GDP 5%。不过网友认为说依旧是一个空字还有人说有钱给美国进贡，好，这讲的比较重一点。好，没钱给国军加薪，这或许真的是现在很多这个我们台湾人的感觉。那中共9·3阅兵现在曹兴诚说话了，他说中共9·3这个纪念抗战胜利80周年的名义来举办大阅兵，他觉得这个动机相当邪恶因为抗日战争是国民党军打的，中共只在后面扯后腿，趁机壮大自己，这谁都知道。好，那当然我们也看到了这个军事专家施孝维认为说，如果我们2030年前达到 GDP 5%，能不能抵得了共军侵台呢？他认为，即便再多的预算，再多的武器，要抵挡中国的意志非常的困难。好，不过曹兴诚刚才讲说这个史实大家都知道，但赖总统知道吗？因为他讲的是中战，但中战这个言论也造成很多的效应呢。我们现在看到赖总统不敢说的是不是 AIT 帮忙讲呢？抗战胜利80周年 ，AIT 提了这个飞虎队，他说这是由一支美国志愿者组成的航空队跟中华民国空军并肩作战，抵抗法西斯主义，铸就成了双边至今深厚的友谊跟团结。甚至他还在脸书分享说，这国防部跟乖乖合作的联名商品好，那国防部之前也推出过4行仓库乖乖联名款大家应该有看到，它背后有个时间轴写谁抗战一目了然。那也讲到说，民国30年中华民国对轴心国正式宣战，34年2战中战借中华民国抗战胜利好，大家有看到抗战胜利，所以这个赖总统前一天表扬国军，却矢口不提抗战胜利，反而日本的中战说自失立场所以联合报的社论认为，国防部只能推出与厂商联名的荣耀9·3乖乖零食包。那对此国军弟兄能不感到憋屈吗？他的社论的标题是写说，总统自弃抗日话语权，军人荣耀靠乖乖。
好，那真的是很多军人觉得也是很摇头。好，但我们看到了现在有这个因为93的关系，这个舒淇、吴康仁哦，他们在央视部分有转发。好，央视新闻3号凌晨在微博发布了贴文，表示93盛大阅兵说我们一起抗战胜利80周年，包含台湾艺人舒淇、吴康仁等人都有跟进转发。好，那陆委会就说初步了解这些相关贴文都没有涉及贬低中华民国立场跟宣扬以武力改变两岸的现状，也就是没代誌啦。好，但是大家记得吗？之前陆委会有下最后通牒说这个警告艺人不得宣传93阅兵，如果再违规的话是没有借口的。所以现在网友比照起来真的是废到笑，就说不敢搞大咖，还有说这是滚动的红线。因此有人也做了这个梗图就说原本是要这个很大声说要转发的话就要依法惩处，结果发现都是舒淇、吴康仁、伊能静、吴奇隆算了，不违法。必须警惕这马上改口了。好，那 CNN 也说这个台湾政府紧盯大陆的93阅兵，但是人民看起来比较麻木一点点。好，那我们也看到是北美洲台湾人医师协会的团长蔡聪荣认为其实对于外界将乌俄战事视为台海情势的借鉴，台湾尚未做好充分的准备。好，为什么要讲呢？因为北美台湾人医师协会被认为这个比较独派团体。哇，现在连独派团体都这样认为，哇，恐怕在这个两岸之中现在大家还是觉得蛮有危机感的。好，首先我们要请教的，看到我们这个川普跟这个莱尔校长之间的对话，所以这整个氛围现在感觉起来跟对岸之间还是蛮有这个肃杀氛围的。我们先问邱毅委员，每次看到莱尔校长那个不要脸的样子我的拳头就硬了，就很想揍他。莱尔校长是谁？这不就赖清德吗？赖清德为什么让台湾的年轻人越来越看不起他？就是因为他在台湾内部搞斗争，可是面对美国川普，他是卑躬屈膝，任凭川普对台湾予取予求，要把台湾像柠檬一样的榨干。台湾有多少资源？我们从1949年3代的努力，好不容易争得了这一点的老本，可能被赖清德在4年的任期内就耗光了。尤其刚才特别讲到的，下个年度所编的9495亿的国防预算，你编得这么高，里面大部分都是向美国买武器。你等于是供输给美国嘛，可是却舍不得给军人加个薪。你今天跟美国买了武器，你不给军人加薪，那军人的士气提高不了，有武器有什么用呢？那不是跟玩具摆设一样吗？那不是等于讨好了美国人，浪费了民脂民膏？更可恶的是什么？还纵容于北辰去羞辱我们的国军，说国军如果是为了钱来当兵，他就是雇佣兵。于北辰你是职业军人你还做到少将还是马英九跟高华柱特别提拔你，你才得以升少将你竟然会讲出这样的话，国军是雇佣兵吗？那你于北辰呢？你没有做过国军吗？怎么会是雇佣兵呢？你这么羞辱国军，更要加强台湾的防卫，背道而驰了。好，我接着要谈到赖清德在日本纪念日本对日抗战胜利80周年，不管你同不同意大陆的93大阅兵，你赖清德还满口讲的叫终战，你舍不得讲日本战败，你舍不得讲日本天皇宣布无条件投降，你舍不得讲台湾光复。你赖清德出生的地方是新北市的万里，离你家万里1个小时车程就是淡水。
淡水出了一个抗日英雄，叫简大师。1895年，台湾被日本占领，简大师组织了抗日义勇军，跟日本人拼斗了5年的时间，最后简大师被日本抓了，被日本人处死。他宁死不跪下来，他说站着死啊！你赖清德，你跟简大师算同乡吧？你好歹在这一个重要的日子谈谈简大师吧。另外，你赖清德，你干过台南市长，在台南今天的玉井，以前叫交八连，里面有一个西来庵，现在叫做顶阿卡欧亚庙，也就是产爱文芒果的地方。那个地方当年1915年有个于清芳带领台湾人民抗日，叫交八连事件，又叫做西来庵事件。而日本因此报复，在台南进行大屠杀，叫玉井大屠杀。在赖清德担任市长还挖出万人冢啊！你至少在抗日胜利80周年的时候讲讲这些往事吧，激励一下人民的士气吧。你没有，你还在跟着日本军国主义满口讲终战，你要不要脸啊？好，真的哦，确实，我们刚才看到说这个乖乖都有讲到抗战了，不过总统却连这2个字都没说。将军，这2天因为93大陆办理这个阅兵，而且是以这个抗战胜利80周年纪念，当然引起两岸之间互相在争夺话语权。但是我们台湾很遗憾的我们自己主动放弃这种话语权，我们将抗战胜利，我们总统说成这个终战而且没有任何政府方面没有任何纪念仪式。我这边有一面旗子，大家绝对猜猜看是哪一面军旗？这是一面军旗各位可以看一下这个还有这边这一面还有这边还有一面。我跟各位解释一下，这个上面白色的是写的国民革命军第18路集团军这边写的是第4新四军这是当年的我们所谓的共产党改编的8路军跟新四军的军旗。那我特别要讲，这时候有什么好争的呢？当年毛泽东都可以放下那种所谓的这种这个国共双方的恩怨情仇，那共同举着这面旗子然后一起去对抗日本军阀。那我们现在两岸有什么好争的？难道我们现在的心胸没有当年那个不管是这个蒋委员长或者是毛泽东心胸来的开阔吗？那为什么当年人家可以，我们今天还在争这个？我觉得是很没意义的事情。那之所以讲到这些艺人到大陆去这个其实他们没有去参加阅兵了只是依据这个陆委会依据《两岸关系人民条例》第33条之一说，你不可以跟对方合作，如果合作的话，我要处你10万到50万的罚款金额。但是什么样叫合作？那由陆委会来定义，那就不对了。你凭什么由你来定义说什么叫合作，什么不叫合作？难道转发一份资料也叫合作吗？当然这是艺人部分，但是昨天晚上有一些军中这个以往的这种老袍泽或者是老弟兄，他们其实是对于这次来讲的话，有一点焦虑特别打电话给我他们很担心自己微薄的终身俸靠这个吃饭养老的钱会被这个民进党政府再被删除因为什么事情呢？就是因为吕律师到大陆去参加阅兵。那我特别要针对这件事情，我特别要在这边讲，这次这个大陆来讲办理93阅兵，确实是这个发函邀请了我们台湾很多的退伍军人，希望他去参加。但是从现在我们可以证明一件事情，除了吕律师一个人之外，其他退伍军人没有人去参加。证明一件事，证明我们国军官兵来讲的话，是非常的奉公守法，遵守中华民国的法律跟规定这个是我这边特别要强调。但是有没有必要为了吕律师一个人，你要再去定一个吕律师条款，然后这个所谓株连无辜让这些靠着微薄终身俸吃饭人每天在那边提心吊胆？你要知道，这些校级军官如果说是越来越有些很年轻嘛他后续人生可能他的生涯规划有机会到大陆那边去旅游，或者是经商，或者跟他们民间的友人来往。那如果说现在因此而订立了这个条款的话，
会不会造成这些人这个每天提心吊胆？万一我不小心，尤其是我们军人对法律又不是很熟，解释权又在民进党的手上，那一旦不小心踩了雷的话，那回来来讲影响后半辈子的生活。所以我这边很诚恳的呼吁蓝白绿的立委诸公们千万不要根据吕律师一个人定这个相关的这种条款，不然的话会造成我们这个基层官兵里面的惶恐跟不安。另外，他个人的行为，吕律师个人行为，我觉得他应该是个人要负起他言行的负责。那我这边对于他在那边所讲的话或所做的动作不置任何的评论。好，确实很多的这个退役的军官他可能就会担心自己的退休俸会因为一些政治的环境纷扰而有所调整跟改变好，我们接下来问大仲教授。对，我特别提一下，这 AIT 这个脸书上的一个发言，其实它应该是一天之内有2则。那第2则里面，他清楚的提到几个字庆祝抗战暨这个2战这个结束80周年，这个字眼 AIT 提。那飞虎队其实也是一个中华民国空军跟美国重要的连结。是。那其实 AIT 的处长，我记得在7月份的时候，他已经讲过一次，提谁？朱安琪上尉就是高达102岁前阵子在美国过世。那过世之后，他的这骨灰是撒在碧潭的空军公墓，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连接。意思是说，美国都会用这几个字纪念，他也没有说避讳这个大大方方把这名字用出来。那反而是我觉得台湾非常可惜因为一方面我们包括我们的官方陆委会也说这个抗战跟这个北京跟这个中共没什么直接关系，而且我们要争取是话语权跟诠释权。但另外一方面，那如果你要这样做的话，你是不是应该在这重要的节庆里面，台湾应该官方要多做一点事情？我们中华民国政府，可是老实说，真的不多我们之前看到了国防部的确有纪念音乐会有办了，但里面的这个抗战的成分的确是比较低，元素是非常非常少。那赖清德总统也非常但是大家也不意外他还是在用他的终战说，而且我们的这个政府官员在演讲里面，在座谈里面用的是若干国家他用若干国家在形容当时的这个轴心国，包括日本在内，有点是什么？有点避重就轻，有点遮遮掩掩。这后面还是反映出重要的心态我觉得我们要正视历史但是正视历史为什么会导致今天的状况？就是我们一方面说，跟这个共产党无关，但另一方面我们没有办法很自信说我们做了什么东西来纪念这个。我觉得可能还是跟最上层我们总统的一个史观有关。大家应该不陌生，去年的总统就职演说，去年的国庆演说里面，其实很清楚，它是承袭于蔡总统任内的，基本上把中华民国历史是切断的。他是从哪里谈起？民国38年古宁头，47年823到现在。那既然从38年谈起，那更久之前的纪念抗战胜利本来就不是在他的关切的范围之内。所以一方面你说要凝聚台湾，凝聚我们社会的共识，一方面说我们要跟中国大陆要争取什么什么历史的诠释权，还原历史，而是如果你要这样做的话，你底气要很足，代表说我们做到。那很不幸的是，这一阵子里面，在纪念抗战的，我观察大部分都是民间团体政府出力很少很少，是非常可惜。对，很多人也认为非常可惜尤其如果我们要争夺话语权的话，我们政府也应该对这个历史史实来进行表态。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